用零碎的时间带你品味一部精彩电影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吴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与原始人有关的影片《摩登原始人之摔跤赛攻击波》。故事发生在一个原始时代，这里的原始人用着最原始的方式来工作生活，恐龙被他们训成像起重机一样干活，下班打卡只能用牙齿印来代替，而汽车的动力来源就是他们的双脚。我们的男主大胖生活在这个时代里，他是一个头脑简单四肢发达的原始人，他有一位漂亮又善良的妻子小丽，还有一个聪明可爱的女儿。由于大胖工作能力平平，两人的生活一直过得比较拮据，但小丽却从未埋怨过大胖，甚至对于他将两人的积蓄拿去帮助朋友小精灵养孩子这件事儿，也都没有责怪过他，反而觉得他很重情义。事实也证明，大胖的那位朋友确实是很值得帮助的。一日，大胖所在的公司突然要破格提升一人做副经理，这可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如果抓住了，那便意味着咸鱼翻身。大胖想象着自己通过考试后的生活，不禁露出了开心的笑脸。可是真到了考试那天，大胖才发现眼前的考题他几乎一道不会。很快交考卷的时间就到了，小金拿着自己的考卷来找大胖，想着帮他一起将考卷交上去。然而拿到考卷的那一刻，小金愣了，大胖这考卷也太难看了吧，扫一眼就知道几乎啥也不会，这样的考卷交上去就等于放弃了副经理这个位置啊。思考了两秒后，小金决定将自己的考卷与大胖的考卷兑换，因为在小金心里，朋友远比前途重要，大胖曾经不计后果地帮助过他，现在他也要助大胖一臂之力。果然没过多久，考试结果便出来了，大胖也理所当然地坐上了副经理的位置。成功来得实在是太快了，从一个默默无闻的小员工到副经理，大胖不自觉地飘了起来。但他不知道，其实这一切都是公司另一个高层员工小强的阴谋。原来小强想要盗取公司的钱财，然后去国外逍遥快活，但他想完成这个计划就必须找一个头脑简单的替罪羔羊。没错，这个替罪羔羊就是傻乎乎的以为天降好运的大胖。升职后，小强给了大胖一笔又一笔的钱财，让他尽情挥霍，又是重新建造房子，又是购买全新的家具，又是换了新的跑车，又是买高档的衣服，还经常进出高档餐厅。在外人看来，大胖升职后的生活简直无比奢华，但在公司里，大胖其实并没有实质性的权利。他每日做的工作就是懵懵懂懂地被骗着签署一个又一个的文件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大胖渐渐沉迷在这种被滋润的生活里，甚至有些迷失自我。以前那个谦虚重情义的大胖似乎慢慢变得贪婪不近人情了，这一切变化都被朋友小金看在眼里，他很无奈但又无计可施，和大胖吵了一架后两人就翻脸了，最后一切都到了不可控的地步。这天小强又拿了一摞文件让大胖签字，还骗大胖说他只要签署了文件，底层的员工就能够拥有滋润的假期。大胖一想，这是好事啊，于是想都没想就将所有文件全部签完，然后便带着妻子出去逍遥快活了。但他不知道，这其实是一摞开除所有员工的文件。就这样，一夜之间所有底层员工都失业了，大家对大胖的不满瞬间爆发。与此同时，小强也露出了本来的面目，他向大胖摊牌，说出了自己的目的。于是大胖莫名其妙的变成了一个贪污公司钱财的犯人，无计可施之下，他只能四处躲避警察的追捕。但天网恢恢疏而不漏，被大胖开除的底层员工们最终还是发现了正在避难的他，甚至还想将大胖处以死刑。关键时刻还是小金突然赶到，虽然他并没有帮上什么忙，但两人还是在一片混乱之时重归于好。就在两人即将被吊起来之时，妻子把大胖办公室里的记录鸟带了过来，这鸟儿可不简单，既能说话又能记录东西。员工们从鸟儿的口中得知了真相后，把大胖与小金放走了，重获自由的几人立即赶回家中，却发现孩子们竟然被小强抓走了。小强威胁他们明天把会说话的鸟儿送过去，不然孩子们就有危险。为了保证孩子们的安全，第二天大胖带着会说话的鸟儿到了约定好的地点，大战一触即发。大胖拼尽全力与小强殊死一搏，结果可想而知，在大胖的努力之下，小强完败变成了一座水泥做的雕像，而会说话的鸟儿也将真相告诉了警察。大胖的嫌疑终于被洗清，
经历过这一切后，大炮明白自己副经理的位置算是没了，但奇怪的是他并不怎么伤心，因为现在的他已经懂得钱财名利这些终究还是身外之物，能拥有当然是好的，但如果拥有这些东西的代价是失去亲情与朋友，更是迷失自我，那么不要也罢。真希望现实中的我们也能够明白这个道理，世界上最珍贵的财富永远是一心一意对你最爱你的人。还有在接天上掉下来的馅饼之时，也一定要多想一想，这馅饼是真的能接住呢，还是会将自己砸得头破血流呢？这可能要留给你分辨了。好了，电影结束，喜欢视频的朋友们记得给老吴点个关注再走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